长官，还有各位公路帮的先进，还有主办单位，大家好。那因为麦克风角度的关系，恕我以那种不太礼貌的方式跟长官发问哈。没关系，没关系。好，那其实那我长官我就做一个几点的提问。那目前我们在台湾目前有推动了5年200亿的公路客运的补助，其实我们也执行很多年，也即将告一个段落。那我们也希望说，政府可以工总这边可以主动提供给我们一些成效，让我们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说在工总这7、8年以来做了什么，而且新政府马上上任，这个所谓的执行会不会有所调整，还是说会有一个更好的方案来做推动公共运输的部分？因为这一次的5年200亿，我们有看到说，除了补助给客运业者。像地理盘每台补助230万左右，然后新的转运站的新建也有，但是针对它的原本就有的长站呢，并没有去做维护。例如说有些长站，像中部某些还是那观光景点的接驳路线的长站呢，它的厕所还是走一个男女厕之间还是走一块隔板去隔住的，那种好像在5年200亿这边公路补助这个部分好像没有去做到这个。让旧有车站去维护更新的品质，然后还有一些所谓的路线，是不是我们一直在补助一些路线的营运的情况下，我们是不是可以考虑一下说，如果真的已经效益过差的地方的路线，可以去做停止或者调整？因为现在的客运业者就是可以拿着一个免死金牌，就是说政府你不补助给我，我就停驶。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推动一些所谓的替代方案，可以去给业者？让它的免死金牌可以废除，例如说用计程车的拨招公车，或者是所谓的这几年有在推的小黄公车等等，我们可以去做一个所谓的替代。因为像有些公路客运的路线的确它有这个需求在，但是其实那个绩效已经很差啊。业者可以拿着这个所谓的补助这个部分去要挟我直接讲要挟好了，要挟公路总局持续要去做这个补助的部分。这个我也想，这个希望可以。稍后可以来跟我做一些，我们来做个交流。另外就是刚才有提到 Uber 的部分，其实它也算是一个副大众运输工具。然后因为我们协会最近也稍微有些做简单的关注，那我们参考了海外还有Uber 的所谓的发展的部分，我们有发现到一个重点，还有其实这几年的产业也在转型的部分，我们也可以注意到，科技总是会走在法令前面，法令前面的。所以它的趋势，我们其实它的所谓的不合法性，我们也挡不下来，它也慢慢会发展起来。我们是不是可以用一个好的一个法令，让它去合法之后，让市场去淘汰，让消费者去选择它的去留？大家会选择计程车还是 Uber， 还是说两个并存的部分？这个我建议可以提供给公总做参考。那第3个部分，其实在针对我们的公路客运还有国道客运的部分，这几年有。公路总局部分有开放所谓的让客运业者可以试办缩死区间车，或者是说增加上下交流道的部分。那其实竟然路线已经可以开放让他们开区间车了。那如果说两条路线把它合并，是不是一个可行性？例如说，当然我不是针对某一家客运业者在帮他讲话但是我要提到一点，就是说，如果有些客人他已经从 A 做到 B 点的时候，如果同一批人要做到 C 点的话，是不是可以让他原车不用下车，可以开到 B 点之后接续行驶，让2条路线合并呢？这个因为总是有这条路线，既然曾经有人用不太合法的方式去经营，就是有需求。那像香港的鸿温，又是一个例子，它就是开放一些营业车牌，但是你可以不用照它合法路线去行驶，你可以类似像你想经营什么路线就什么路线。你今天想要从甲点到乙点都可以那种路线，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开放？因为像我们也观察到说，在嘉义有某家客运业者也经营嘉义到北港之后，乘客全部在车上刷下车之后再刷上车，继续开到台西去。那还有埔里对不起，从干城开到埔里之后，在埔里全部刷卡刷下车，再刷上车，车子直接开到清境去，的确有这个状况。其实我们也已经有开这个先例了，那我们是不是？国道客运也可以比照办理，不用说还要乘客在中间下车再上车等等，因为真的是有这个需求。那再来就是公路总局公路客运的路线部分，
那这几年我们也慢慢有，我们也看得到说因为有做一个补助，有做一个更新，大家对公路客运的那些形象都越来越好。但是其实还有一个问题就是班次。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其实我们现在有很多路线就是从市区一直重叠路线，分成好几条路线一直重叠到某个点再分开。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比照像台南市公车的之前做的所谓大台南公车的整并这样路廊，我们到开到某个点之后，再把它分散开，用支线的方式去经营，这样我们就可以有主干道可以更多的车去使用，业者也有更多的车可以去灵活去行驶的部分。那最后2点的部分就是，刚刚公路帮的简报也有提到说，台8线这几年其实我们中横公路是不通的，那但是这几年其实它有一条中横便道，那现在中横便道依照我了解，还是公路总局这边的单位属下来做管理的。那是不是我们可以让它推动小黄公车去做经营？因为现在那边是真的不能开大客车，但是其实的确已经有白牌的9人座车子，每一趟800块在经营，经营这个所谓的中横公路的，好像是丰原到梨山，我忘记哪个点哈。那它到梨山的部分，是不是我们可以，既然已经有需求了，是不是可以开放说，让波招公车或者是小黄公车去做经营？那最后，不好意思，我再多讲一点，就是波招公车的推动，其实刚刚我所谓讲到说，有些品质不良或者是营运绩效比较差的公路客运路线，我们是，毕竟他们可以用没有补助款的方式去要去压你们去拿补助这种情况的话，那是不是我们可以推动小黄公车？或者是波招公车的方式去取代那些营运绩效不佳或是服务品质不佳的路线。以上，谢谢。好，我想非常谢谢刘总跟整个那大部分是属于公务公共运输的一个议题了哈议题。我们现在在听另外一位就是陈宪成，抱歉，台湾巴士文化协会的陈宪成先，我想他应该也会针对。公共运输丢了，听完了时间以后，我们再针对刚才那2位的意见，请相关的单位来做回应。好，那是。